粉丝老铁问我了，日料能吃吗？还网上很多人说日料能吃吗？能吃，只要你不怕后果，你啥都能吃。但是也不能说是日料都有毛病，对不对？有很多卖日料的是咱们中国人，我希望他们生意做得好，多赚钱。但是发现一个奇怪的现象呢，就是这个日本没出这个核，就是核污水这个事儿之前啊，就是那个什么福岛核电站，包括就特别是昨天啊，没把核污水排进那个海洋里之前，他们都说啊，我们日本日料绝对是日本进口的，日本的什么什么好，日本的什么三文鱼，日本的就这又那，说都日本的好。完了，现在出了这个事儿之后，一问他们，我没有啊，我们的材料不是日本的啊，又北欧的，又瑞典，又瑞士的，又什么冰岛的，又俄罗斯的，完了，跟日本没关系了，这是什么情况呢？薛定谔的猫听过没？就是你打开盒子之前，你不知道它是死还是活的。你在你打开那一瞬间，那个生跟死这些事儿，咔就互相坍缩，就会产生变化，知道吗？所以说，这个它排核污水之前，这就是日本进口的，这好啊，原汁原味的啊，毕竟是日料嘛。在你排完核污水，哎，跟日本没关系啊，你放心大胆的吃。要告我说，这算不算文化入侵呢？你就是那东西好，我也不吃，没事吃那玩意干啥呀？中餐这么庞大的体系，那么多好吃的不够你吃的，非得吃日料，再穿个和服，咋的当鬼子呀？他们日本马上要亡国了，干啥呀？当他们那个啥呀？那崇洋媚外，你崇谁不行啊？你非得崇那个日本，真是够下贱的。问我能不能吃，告诉你啊，能吃，但是咱们别去吃，完事儿了。还有那些卖日料的老板，你们干点别的啊，再卖点别的，咱卖点中餐，行不行？咱不卖那玩意儿，不宣传他那落后的文化。